OK， 大家好，我是 DJ 阿周，今天又到我最喜欢的地方，哪边呢？台南市新化区虎头皮的露营区。这个露营区啊，设备是五星级的，有机会过来，真的不错。但是假日听说人蛮多的，不过现在五月了，天气比较热，比较少人来露营。啊，露营要什么？一定是要烤什么？烤玉米。我们用锡箔呢，这两只是红尼罗河，也是所谓的台湾雕。那在大陆呢，这个东西叫做罗非，但是这是红色的罗非。这鱼呢，已经都处理好了。我菜市场买回来之后，把肚子剖开，把它的鳃拿掉，在肚子还有头那个鳃的地方，就塞蒜头啊，还有姜，外加一些胡椒，之后就把它放进去。包起来，当然是撒一点米酒，还撒一点盐巴，前后撒一点盐巴，包起来就这样，就用那个木炭的余火去烤。这个烤的时间呢，大概要30分钟左右，再翻面，因为我用的火比较小，这样烤出来的鱼特别好吃。另外这个带放的是什么？这是玉米，玉米啊，玉米呢有水果玉米，还有甜玉米，啊，就跟我那人一人一只，等会晚餐就吃这些。露营简单又方便，就是这样。好啦，是我今天的晚餐，跟小安老师的晚餐，最佳女主角的晚餐就长这样子。这边是鱼头，这边是鱼尾巴，这是鱼头鱼尾巴。哇，好烫哦，少林寺的。太烫，受不了，真的很烫。啊，终于要开箱宝了，这两条鱼，蚊子。嗨，我是 DJ 阿周，烤的鱼，烤好的，在这边用锡箔，今天下午所做的烤鱼，那现在要开箱宝，看开完之后感觉是怎么样？你要哪只？大的小的？你要大的小的？你要大的、哦？这个拿给开喽，把镜头调下来好了，这样看才看得清楚。嗯，这个 OK， 把角度调好，不好意思，好，开箱，好烫哦，好香哦，怎么闻到香味？我看直接从这剥开。哇，看到蒸汽都跑起来了，啊，苍蝇也来了，大苍蝇，哎，这就是今天弄的烤鱼。那这个烤鱼怎么吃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这鳞片，你看这鳞片，从尾巴这边把剥，把鳞片剥开，啊，吃中间的肉。有没有听到轰炸机的声音？苍蝇马上就来了。露营区唯一的缺点就是会有苍蝇。剥开，我先吃一口，给你们看。哇，好嫩啊！因为我盐巴用的不是很多哈，好吃，鳞片很多。吃成功，这个烤鱼成功。
吃鱼了，不给你们看。好的，这只鱼呢，目前被我吃到一半了，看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最佳女主角说胡椒放太少，没关系，下次改进。来，还有一个很烫的玉米，玉米锡箔这样烤，我看还是戴手套好了，太烫了。戴个手套，先敬各位，预祝各位母亲节快乐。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这刚刚烤的玉米，熟了熟了，好漂亮哦，好烫哦，汤汁好甜哦。那应该说熟了，就把它拿起来。非常好吃。以上影片是 DJ 阿周在台南新化区虎头皮露营区所拍摄的，用简易的方式来做晚餐料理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影片，同时关注我的一个动向，有你的分享我的影片以及帮我按赞，那我才有动力继续拍片下去。我们下次影片见。